會為明星後機即將開始。另外一個為我愛戀上你後如墮入情網，讓戀愛故事的幻想。是你嗎？能否輕輕轉身嗎？盼你回來靜聽我的心裏説話。有愛不再懷疑，連憑這一生能有個知己，合住身邊的你，怎麼讓我否則我怎麼可負擔到我？你說什麼都做，而你的一點心思，常叫我一夜記住，不語不說兩心知。祝福有冇啊？生日快樂！記得你朋友們啊 ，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樂！2015年，你們有生日嗎？反正我說是從現在到2025年的月底12月，生日快樂！祝大家生日快樂！深秋的这样一个黎明，你不明白寂寞，愛的情誼，我將空會變愛，讓悲傷憂鬱似情尋不到現在，明白現實是現實的吧，總有意外。拜拜，保重，take care。